在使用电动车的时候，是否遇到过这种情况？就是这个电动车呢，一个人骑行的时候呢，没有什么异响，但是呢，一旦我们带个人拉个货，或者是呢走一些比较烂的路的时候，这个车子呢就会出现叽叽叽、叽叽叽的这种响声。那么该怎么办呢？我这边就把一个最简单的解决方法分享给大家，并且呢，像这样的问题咱们的全新电动车呢就不会有。基本上呢，这种问题都会出现在用了好几年的这种旧的电动车上。那么接下来呢，就来给大家看一下，为什么新车子不会有这个问题，旧车子就会有。只要知道原因了，咱们解决起来是非常的简单。这辆电动车呢，已经用了好几年了它的大冲脚有没有什么不一样的地方？可能呢，多数的用户都会说，这个车子的冲脚没啥问题啊，也可以牢牢的稳住这个车辆。那么细心的朋友仔细看的话，肯定呢可以发现，这个车子的大冲脚呢，它少了一个黑色的缓冲皮垫。正常的电动车呢，这个大冲脚的地方呢，都会有一个黑色的皮垫。这个皮垫的好处呢，就是可以避免大冲脚与这个车架呢直接接触。这个大冲脚的皮垫是直接和车架接触的，这样的话呢，在骑行的过程中就不会有其他的异响，并且呢，也可以有效的保护这个车架以及大冲脚。那么为什么说这个皮垫没有了，一个人骑行没有事呢？因为我们这个一个人骑行的话，这个车子的重量呢是不重的。如果说带个人拉个货，这个车身重量重了，或者是呢走一些比较颠簸的路面，这个车子呢这样颠来颠去，那么这样上下浮动的话，这个大冲脚它直接呢就会和这个车架呢进行接触。如果有皮垫，那么就会没有响声。如果说皮垫没有了，大支架是金属的，车架也是金属的，它就会进行摩擦。所以说呢，我们如果发现这个车子有异响了，应该尽快把这个皮垫给它装上去。这样的话呢，异响没了，而且呢也可以保护这个车架。大家明白吗？学会的朋友呢，不妨回去呢看看自己的电动车，如果发现皮垫没有了，或者是磨损比较严重了，那么咱们花上几块钱呢，装一个新的皮垫，甚至于不想花钱也可以找一个废的旧的内胎给它装上去，也是可行的。好，就到这里，感兴趣的朋友呢可以收藏起来，记得点赞关注，谢谢大家。